肺热咳嗽，我给大家介绍一道药膳，轻松搞定它。很多朋友到了秋天就反复咳嗽，喉咙难痛，甚至发烧，痰黄还特别黏，尤其是老人和小孩。其实这种肺热引起的燥咳别急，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道药膳，轻轻松松搞定这种肺热咳嗽。喜欢我的视频号就点赞转发。这道药膳超级简单，用一味中药来炖瘦肉。我们取20克的鱼腥草，在这个农村里边很常见，跟瘦肉一起炖，喝汤吃肉，不仅味道鲜美，还能有效缓解咳嗽。鱼腥草咱们中医认为有肺经、膀胱经，能够清热解毒、利尿通淋、消肿排脓，是一个非常实用的药食同源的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是药食同源，可以当食物的食材。一周吃上3-4次，对肺热燥咳有特效。如果你有类似的烦恼呢，不妨试试这个小药膳。喜欢中医养生的朋友欢迎私信我，在评论区留言和我一起讨论咳嗽的防治问题。